今天一大早6点来钟，我就被大火炕给冻醒了。爸妈和小梅子还盯着小太阳没起炕，我赶紧叫醒我爹，把昨天倒了的围墙给堆上。这我妈和小梅还睡得挺香。这大火炕前半夜热的睡不着，后半夜冷的睡不着。虽然顶着小太阳，但感觉脑袋呼呼都灌风了。这一瞅窗外，雪花都飘飘了，一说下雪都扑腾一下起来了。睡老觉啊！哎呀妈！自己你呗，你打呼噜那呼噜呼噜的。孙小梅也睡着了。我睡着了。孙小梅还呼噜了呢。我打呼噜吗？你打呼噜小，但是那种呼呼的小，关键你呼呼的你呼呼好长时间，不是呼呼一会儿。我爸就是他没睡着，但我听了一宿呼噜啊，睡到后半夜，都睡到遇到底下了。哎呀妈呀！放边上得了，对，放这头，就得放这头。这一天，被子一叠，检查一下。哎呀，先开始干活吧。现在是早晨7点钟，天蒙蒙亮。这一大早上推开门，下起了鹅毛大雪呀，整墙头啊！一大早上7点起来，赶紧把墙头先整上，我们得撤了。哎呀妈，行了，你就这么出去，这可关不上了。还不能插歪了，插歪了还得抖。不插。现在开春再来，给它垒一下吧。这块已经倒了，银装硕果了。哎呀妈，这雪下的真下挺大的。一会儿就萝卜上了，先不倒，保持不倒就行。不知道这趁了多少钱呢，怕丢啊，特意跑过来修墙来了。哎呦，门都出不来了，得从这儿出去，大门推不开了。哎呦，看看这棵树还屹立不倒。夏天收拾的院子，你说我们，你说咱仨多毁，说咱4个，有个大垫子不往底下铺，高地上，往高地上，完了没有褥子。没有意思，没有被，哎呀妈，冻挨冻，挨硌的挨硌呀！啊，就靠着硌挺，哎呀妈，可人硌毁了，骨头都要硌碎乎了，老硌挺了。看插啥样了？哎呀，挺快。这会儿都到脖了，先这么整着吧。这整着。离岛歪斜应该是，就对付马上，不丢东西啥就行，倒是也没啥东西，就图个安心也行，挡下得了就。给你挡下得了，应该也没啥事儿。哎呀，这雪下的呼呼，冒烟了，下冒烟了，啊，大雪还在下呀，下冒烟了，下大了。呐。哎呀妈，这雪下的，墙插完了哈。就为了插这墙，墙插个小墙头儿，跑这么远，心里不放心，是不是？有个窟窿就感觉别人一迈腿就进来哈。这叫什么？防君子，不防小人啊？是这样吗？对，是放进。那你要是小人，嘚儿一脚给你踹了。家了，回家。就这么完事儿了，回家了。哎，赶紧回去，要不然这下雪了。这么一会儿功夫就这么多了。关上门。哎呀妈！哎！关不上门了。挺猛，挺生。好，上车。给你的。锁好了。这最后一项了，可以了。哎呀妈，你好像有金子要丢似的。
这家伙，回家，赶紧回家。哎，走了。300，银装素裹了现在。早上吃个早饭。前面有粥，豆浆豆哪？我要个蛋。姐给你盘。每餐一顿。小米汁儿，鸡蛋。你还整个大年糕啊？油炸糕。油炸糕。红油说话就该夹着点。这不声音怎么像个老爷们儿这么粗呢？真香。吃饱喝足了，花了27块钱，吃的挺饱哈。来，我再看一下。老饱了。